今天给大家测试一下绿联的这款非常火的桌面麦克风，它的收音效果怎么样？我现在使用的就是绿联的这款麦克风的默认模式，应该是没有打开降噪的。现在收音的设备就是它了啊，它现在和我的手机连在一起。这款麦克风的话，就特别的适合平时经常讲网课啊，如果你是老师的话，还有就是工作人群经常会开线上的会议，以及做直播的人，或者平时喜欢游戏开黑的人，觉得收音效果不太好的，就特别的适合入手一个这种麦克风。这个麦克风它是支持360度的指向收音，内置的有 DSP 的降噪芯片，在我们使用的过程中可以很大程度的减少杂音、回音或者喷麦、电流麦这种情况。它的整体的收音效果我自己使用下来，我觉得很棒，不知道大家听起来怎么样？我现在正在收音的就是这一款啊，我之前录视频的时候也会经常用这款麦克风，我觉得录制的效果比我用手机自带的这种收音的设备要好很多。它的整体的外观是这种铝合金的材质啊，设计的还是挺简约的。下面有个按钮这个按钮旋转就可以调节麦克风的音量，另外一键按下去就可以一键闭麦。这款麦克风的兼容性方面，它可以和手机连接，也可以和 Windows 电脑还有 Mac 电脑连接。有这些需求的这一款麦克风我还是非常值得推荐的。我目前使用下来，我觉得效果很不错。